参拜大安区火社庙，赖清德一下车，国民党台北市议员、前议长陈景祥不仅亲自迎接，还闭门会谈20分钟，代表赖阵营成功拔庄蓝营基层吗？我们老朋友，老朋友还好啊。那个赖户，因为我们从小就认识的，景清他现在很稳了、啊，他很稳了、啊，好不好？国民党要加油。陈景祥强调，来者是客，没有谈到选举，但赖清德跟蓝营基层站一起，难免引发联想。毕竟根据最新民调，赖清德一举拿下43.4%，跟7月相比大幅上升7个百分点，突破过往30%多的天花板。柯文哲26%，侯友宜则大跌6.6%，只剩下3%。其中在族群部分，过去选票比较弱势的客家人有36%挺赖清德，领先柯侯。客家选票是民进党弱势，赖清德积极补强，走访客家庄学习客语，跟青年地方创生座谈等，收到初步效果，客家族群民调冲上第一。组织上面尽量努力跟地方多接触，好，很扎实的一个地方一个地方的跑，好，所以组织的行程会蛮多的。那我们9月份开始也会陆续推出我们的政策跟政见。另外，民进党也猛攻柯侯，强调两者一样烂，跟地方黑金站一起，要让柯文哲、侯友宜的人设民调如麻花卷般纠缠，更有力赖清德脱颖而出。柯文哲跟侯友宜是一个样，那么他们到处去拜访黑金背景的人士，跟牛鬼蛇神站在一起。趁在野阵营内乱时，赖阵营持续猛打，要让赖清德民调能够甩开对手。三立新闻梁俊荣台北采访报道。